人类如果背天之道而为，我们很多的观念之见，如果真的你没有了解大自然法则，没有清楚了解人类的定位，然后一直在不断在自我膨胀，那这样的话，你就会失去了人类的角色。结果呢，不断的膨胀人类的重要，把那些支撑人类生命存在的必要元素呢，人类却不断的去践踏它、破坏它。这种情况就会导致后面人类就会自己断自己的生存之路啊！这就是背道而驰，背道而驰就会灾祸不断。所以当今从现在开始到未来，人类最需要学习的课程就是什么课程？不一定啊。人类要学习优质的传统文化，包括《道德经》的课程，怎么样让人类能够真正觉醒过来，重新懂得爱护地球，体会到地球是我们大家的母亲，这个教育的环节是非常非常重要。当这个环节连接起来了，人类才会觉醒到要好好的保护地球，爱护我们大家的母亲。孝顺，我们都会强调孝顺重要，对，孝顺很重要，但是不要忘了，天地父母比我们家中的父母亲对我们生命而言更重要。我们家中的父母亲也是要天地父母来养育呀。我们的所有祖先都是要天地父母来养育呀。我们的后代子孙也都是要天地父母来养育呀。所以这个是人类的教育要跟上来所以不要再认为说那是盲信，那是迷信，那是不科学、不切实际。我们在实验室里面，我们在什么大学里面，我们在博士里面学的这个才是科学。人类的科学跟大自然比起来，人类的科学是雕虫小技的。真正最高的科学在大自然，真正最高的智慧在大自然。而人类的科技跟大自然的科技比起来呢？为什么说人类的科学还不够科学？为什么说大自然的科技才是真正的科技？如果人类发展出来的科技具有污染性，具有破坏性，会造成很多的垃圾毒素，那这样的科学就不是真正的科学。他为了解决一样问题，结果呢产生更多的问题。就好像你研究出仪器出来，然后你不断的杀那些母鸡取它的卵，杀鸡取卵，那是没有未来啊。人类现在的科技就是朝向这种方向，不断的研发各种科技，然后压榨地球母亲。这种科技那没有未来啊。还有不然就是透过各种高科技，然后不断研发尖端的武器。那这些尖端武器要做什么？要毁灭对方。所以人类的科技，一个是用来压榨地球母亲，一个是用来准备毁灭对方。这个都不是真正的科技，而且这种科技欠缺智慧所以人类要学习的大自然的科技，而真正的科技在生生不息取得很多的能源食物的过程，生生不息的过程，没有任何的污染，没有任何的垃圾，没有任何的废物，这个才是真正的科技呀。大自然本身示现出来都是这样，可是人类却透
透过从工业革命开始之后，就把人类引领带领人类脱离了大自然，然后逐渐的关在城市里面。像这样的话，所以就会逐渐朝向人类的所作所为背天之道而为。还有我们的小学教育，各级教育的哈，尤其是小学教育，应该是要让小孩子跟大自然要连接一体的，要让小孩子在大自然中玩游戏，让小孩子从小就懂得农活的工作，植物是怎么生长的，让小孩子从小就知道我们的食衣住行是从哪里来，而不是问一些小朋友，你知道这些苹果食物从哪里来吗？爸爸妈妈从超市买的啊，其他就不知道。所以人类真的要重新来跟大自然做连接因为从工业革命开始之后，人类就被所谓的资本主义、工业、科技、经济这几种把人类逐渐带领脱离大自然，导致人类的各种研发，因为没有正确认识大自然，返回来是在压榨破坏所以这就是真的人类要重新教育霍金博士就提出人类要重新再教育，不然的话这个地球会被人类把它伤害到没办法使用